哦，净眼偷看，今天不用脸策略是吃不上肉了。骨头就留给你慢慢啃吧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来吃饭了。来了。这西瓜看着不错。我看你醉翁之意不在瓜，你是看上瓜里的肘子了。哎，你这么胖了还吃肉干嘛？来，多吃点这个青菜，反正维生素。青菜我就不跟你抢了，就给你吃吧。你可真会挑，好的都让你选走了。尝尝你这个，不要跟我尝尝，因为这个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。好，这一米个软糯可口，来当主食当代餐都很好。趁着现在还有活动啊，你给我多备一点啊。嗯，好了，顺便为大家介绍一下，铁子们，我吃的这个玉米羹啊，19块9给你发满满三大罐，一罐、两罐、三罐，然后每一罐都是500克，再给一条杯勺。配料表里面有玉米三样葛根，零糖零添加的，买回去啊当早餐当晚餐，减脂期间当代餐的都是很合适的。热水啊1分钟就能冲泡开，吃起来软糯可口，营养丰富，满满的膳食纤维。趁着现在有活动啊，赶紧。哎呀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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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骨头！哎呦我的妈！他老婆还没来，先把一个鸡腿藏起来。哦，老公又在玩什么花样？哦，居然还给我放芥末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！做你还想跟我玩套路？有芥末的还是留给你自己吃吧。来吃饭了。来了。哎，今天怎么煮了一个鸡腿啊？你喜欢吃肉，这就给你吃吧。嗯，好好。老公，今天鸡腿怎么这么辣的哟？你不喜欢吃辣吗？好吃是好吃，就是又辣又呛的那种。太解气了，今天终于赢了一回。
这个大排吃起来脆嫩爽口，用在下面条真不错。价格也很合适，你给江南面介绍一下吧。好的，小妹妹，我们吃的这个是涪陵大菜，它是手工去皮去筋的，吃起来脆嫩爽口，用它来夹馒头、拌面条、炒个肉丝啊，也挺多下饭的、啊。关键价格巨划算，一箱的话是50包，只要19块钱。这个现在有活动啊，赶紧去拍一单吧。你不是只有一个鸡腿吗？一人一个很公平吧？这是给儿媳的。下一份再轮到我了吧？这也是给儿媳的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哇！红烧鱼，红烧鱼我喜欢吃。这是给儿媳的，这不够我的。老妈今天是怎么了？平时不这样。儿媳，你这面够不够？妈，你要我的话，还真不怎么够。不够，都给你。妈，我还是你亲生的吧？你全部都给他了，我是什么呀？你这么胖，我要吃点玉米羹吧。这玉米羹软糯可口，你给我多带几罐当早点吃吧。好的。这下有活动，给家里面介绍一下。姐妹们，我们喝的这个玉米羹啊，活动价19.9，给你发满满3大罐，每一罐呢都是500克，再送你一个杯子一个勺子，配料表里面有玉米三样可根，买回家的话大人孩子啊都可以喝，热水啊1分钟就能冲泡开，吃起来啊软糯可口，营养丰富，满满的膳食纤维。真的现有活动啊，赶紧去拍一单吧。来了，哇！哎呀，买手说大家有一比一碗，开不开心？要再来一点。妈，你怎么不早点拿出来？我都吃饱了哟。